直接用扔给鱼鹰就吃了。看有的鱼鹰还没吃饱，有的都吃在喉咙里面，有的还没给它解开。马上挑上去就给它解开啊！看，看着吃，你看那个还吃呢，好不好玩？好不好看？看，这叫喂鱼鹰放食。看，看你一扔一丢，哎，它就接住了，它就接住了啊，好不好玩，朋友们？